为啥都说狗子吃鱼肉好呢？一是因为鱼肉当中的蛋白质含量高，而且很容易吸收；二是因为啊，这个鱼肉当中含有很多的不饱和脂肪酸，然后它比牛肉啊、猪肉这些脂肪更低，然后不容易发胖。三就是因为这种肉质它好消化，而且富含 B12啊、D 啊这些维生素和很多矿物质。你们看我平时啊还会特意买这种三文鱼边角料给我家狗吃，但是我太懒了，我不爱做，买完就一直在冰箱冻着呢。完我平时给我家狗吃鱼肉就吃这个深海煎鱼条，你看它就是这种一条一条塑封好的，然后也不用加热啥的，也不用咱做，喂的时候直接撕开就能吃，就很方便。而且你们看看这肉质啊，这蒜瓣肉，这是深海鱼的中段，一点刺儿都没有，还富含天然的鱼油，经常吃还能养护毛发。你看这吃的太香了，甚至我都没看见他们嚼。看它就是鱼肉，看看。没有什么那些乱七八糟添加剂，吃着也放心安全，主要还不贵。我给我家狗买的话，我一次最少买30包，这样便宜。你就像我似的啊，就这么常温放着就行，只要不鼓袋就没事儿。这比自己做不方便太多了吗？